两位好，久等。先上一下餐前面包啊。您说，在这儿，还是在您沙拉这刚才这前面这位置？您伸手，就在这儿，小心烫。哎，两位请安哟。我是于爽，我是一位医生。28岁的我忽然间一夜失明，那个时候我突发奇想，根据自己的生活经历开了一家黑暗餐厅，至今已经经营第12年了。其实黑暗餐厅的场景的消费其实就是一瞬间失去视觉了，我看不见了，自他互换，过一下盲人的生活是什么样的。大家呢，在就餐前把自己的手机、手表、手环，一些发光发亮的一些饰品都需要存到一个储物柜里边。几位双手搭在我的双肩，准备好了吗？所有的客人在就餐开始的时候就开始接受导盲服务。那您我甭紧张。我们曾经接待过一位鞍山的小伙子，他在北京做盲人按摩。这个小伙子呢，带他的母亲到黑暗中就餐。哎，侧过身直接坐到您的左手边，侧过身直接坐。先上一下餐前面包啊，两位正中间，一人一个。他母亲很震撼，就拉着我的手不放，说：“30多年来，我居然从来没有想过在家里面关上所有的灯去吃一顿饭，我在你这里才品尝到他的生活的真正的滋味。”每个人都珍惜自己的拥有，每个人都体谅别人的不足。餐厅里的餐具啊、食材啊、包括出品的一些餐品，都是特别为这个餐厅主题而设计的。我们当年请过很多，包括马赫西姆呀、老穆的厨师，我们都请过。对，但是他们有一些思维的定式，他就会在盘头里面放一些法香啊，放一些你只能看不能吃的东西，你跟他讲无数遍，等他端进去的时候还是放上去，那最后客人真的是那时候拿着半个柠檬啊，真咬一口，真是经常就会有这样的事情。我们再难以从外面融入，我们只能培养自己的厨师队伍。我们坐落在4星级的酒店里面，当年就是有这样的一个考虑，因为我们有一个大的统一标准，每个月的杀虫啊、烟道统一清理啊，然后整体的酒店的卫生要求也很高，我们自己的要求就更高了一些。在这12年里，有80多位盲人和低视力的员工在这里工作。其实每一个孩子融入的过程都没那么容易，他们从来没有想到一个人当他有了社会角色以后，他的成长是如此的快速，如此的有力量。我的偶像呢是意大利的歌唱家安德烈波切利，我觉得这个歌声不光是让人享受的，是给人们带来力量和希望的。我觉得我希望我的歌声也可以。就是喜欢和他们一起弄点吃的之类的。在1999年的时候，忽然间有一天早上起来，就感觉看东西怪怪的，它不再是立体的了，是一个平面的。后来才知道视网膜脱落了，我有一只眼睛完全的失明了，看不见了。但是我很幸运，很快经过手术治疗，我就复明了。在视障的状态下的情况，设施设备出行太多太多的不方便，我自己也过那样一段生活，所以我想要为这个群体做一点什么。现在因为疫情所困，我们目前生意非常的低迷不振，完全是入不敷出，这个局面已经持续了有2年的时间了。目前就是靠我个人的一个积蓄和投入吧，不是一笔小数字。我们现在也在想各种办法自救，比如现在我们做的一个手工的曲奇，卖到全国各地去，朋友们帮助我们一起来推广。天啊，
亲爱的，来了来了，辛苦。2018年的时候，餐厅的楼下出现了一个献血方舱，我们这家餐厅就开始为无偿献血志愿者提供免费的一餐。这两年多来，我们提供了将近3000份一餐。我从小就长在医院的家属大院里，我的父母亲他们都是在临床工作的医务工作者，这样的环境耳濡目染，我觉得好像做这些事情就是天职应该做的。过年好，我都没看见你。过年好，过年好，过年好。12年前设立这个餐厅的时候，觉得这件事情很有意义，但是它是空的，没有任何内容加进去。这12年走下来了以后，餐厅里面的员工、餐厅里的客人、餐厅里发生的所有的故事，给这个餐厅赋予了更深远的意义。这是我从来没有想到的，也是无法想象的一件事，所以我们在竭尽全力地保住它。我们希望每一位客人在黑暗中潜伏，积蓄能量，通过这样的一个换位思考的过程，能让大家再去面对我们熟悉的世界的时候，换一个角度，换一种思维方式，那么也许你就能找到突破自己的一个点。